门楣是指什么位置？门楣是指正门上方门框上部的横梁。古代按照建制，只有朝廷官吏所居府邸才能在正门之上标示门楣，一般平民百姓是不准有门楣的。哪怕你是大户人家、富甲一方，没有官面上的身份，也一样不能在宅门上标示门楣。门楣也有区分，一般按二、四、十二之数。简单来说，门楣上有两个门档的，对应的是五至七品官员；门楣上有四个门档的，对应四品以上官员；至于十二个门档的，则只能是亲王以上的品级才能用。门前也有要求，官员们讲究门高于路，所以门前要有台阶，台阶修建也要按照制度来。六、七品官员门前台阶不能高于二级，五品官门前台阶不能高于三级，以此类推，但台阶数目最高不能超过八级。